然是不好吃，好吃应该没问题。好吃也是吃不完，太多了。它的云吞面都不是我们自己设计的。云吞面是比较白色的、啊。我的是白色的，他讲汤是用白色的，不可以用云吞面。哦。然后你哥哥吃的那个呢，是我们的云吞面，但是呢，他讲吃的是不是云吞面？然后两个刚吃完，我们两个人吃50多块。50多块。这边。很贵。很贵的。我们叫一碟烧肉吗？一碟烧肉20多块。烧肉好吃啊？烧肉好吃吗？嗯？有臭味。有些地方的烧肉有臭味的。然后加它水龙包啊，水龙包蛮好吃的。皮厚厚，它云吞面哦，它的碗汤也是皮厚厚的，没有半只脚。对，我看那个，那三个起，我们这也是应该很贵价。我在哪？那可能是我不知道他在哪边呢。他问我们要不要吃呢？我这个是他问我们要不要吃啊？是 fish 啊？什么东来的呢？什么了？然后我才走啊，不好意思啊。然后不走不好意思，还很客气吃的。那加欧文龙应该很贵啊。你看那个人多好吃，没想到那个煎饼他都很好吃，我知道应该很贵、啊。他很乐意给我们请餐，很想请我们吃。去年是这样子，去年还更多啊！去年送长的肯定是打包那个面来给我吃。下午的时候，晚上的时候，你说这还要我打包给你？我讲不要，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打包给你。又贵，又不好吃了。太吵了，真的是好放松。然后我们看到妈妈熬的妈妈，真的很方便的那个炉子。一天十多块不是啊？6块呀。所以是十多块马币啊？18块哦，炉子前面18块是不是的？Ladies and gentlemen.Come on.
18.
Russia. Umpire Erin Nilsson from Thailand and service judge Ivanka Pokorny, Croatia. Five,
like